今天呢，要来做一道豆腐料理。之前做过很多的豆腐，有红烧的啊、凉拌的啊，或者是卤的。那今天来做跟蛋结合，然后下去煎，再配上一点金沙，就是咸蛋黄。这一道菜在餐桌上，大人小孩都会抢着吃，因为非常开胃又下饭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庆，今天跟着阿庆的脚步，一起来制作这一道金沙豆腐煎蛋。今天这道菜的食材很简单，豆腐、鸡蛋跟咸蛋，还有简单的调味。它的前置就是来豆腐。今天我买的这个板豆腐，好，板豆腐你去市场买会有粗的跟嫩的，那我买是粗的，粗的的豆腐味还有它的口感会比较扎实。那如果你喜欢滑嫩的口感，你可以去买细的，好，比较细嫩的板豆腐。好，所以这个就看你自己喜欢口感比较扎实的还是比较细嫩的都可以哈。直接厚度抓一公分，直接切哈，一公分的宽度，然后呢锅子稍微加热一下，来一点油，二分之一匙就好，好，稍微煎一下。切好的豆腐直接下来煎，豆腐放下去煎，这里加盐，其实是少量就好，我这里是三分之一匙，那看个人，因为我觉得这盐不用多。豆腐加一点盐下去煎，一来煎出来豆腐的口感比较嫩，再来它有一点咸度，最重要是煎的时候豆腐水会因为有咸分容易跑出来，然后跑出来之后透过煎它会挥发掉，这样豆腐的扎实感会比较够。来，我刚刚全程大火一面煎两分钟，再来直接翻面，煎完之后呢，你会感觉到这个豆腐它已经上色，就是要像这种感觉。煎豆腐前面的时间你不用怕，你就大火，不用担心会烧焦，豆腐会出水。翻过来之后，我一样保持大火，时间抓一分钟就好。因为第一面在煎，它比较会容易有水分，但是你第一面水分煎挥发掉，第二面你就不能一样两分钟哦，一样两分钟很容易烧焦，所以我会建议一分钟就好。煎的时候一样不停地晃动它。好，一分钟时间到，把煎好的豆腐直接倒下来，然后趁热捣碎它，稍微捣一下就好，因为等一下它还要跟咸蛋一起来做一个融合。咸蛋剖开对半之后把它挖出来，我会建议啦，咸蛋挖出来先在一个小碗里面拌成泥状，记得哦，这个动作你一定要把咸蛋捣成泥状，让它细一点，不要太大力，像有的蛋白如果你太大力吃的时候，你就觉得哇，吃到一个部位很咸，这个部分会很咸，捣细捣成泥状很重要。好，捣到像这种感觉，你会看整个咸蛋泥变成金黄色，倒回来刚刚的这个豆腐里面继续搅拌。为什么我会说要趁热，因为它豆腐还是热的时候，你的咸蛋泥，因为它毕竟冷却，它里面有油脂，它会比较粘稠，但是你有热下去之后它比较容易散开哦，所以这个非常重要哦，这个也是这道菜好吃的关键之一。再来，这道菜的调味很简单，来一点点酱油，一小匙，加酱油的目的是增加香气，然后一点点颜色，不用再加盐或糖，本身咸蛋它就有比较丰富的咸味，然后豆腐吃会回甘，香油一小匙，调味就这两个这么简单。搅拌均匀后，把鸡蛋打下来，四颗。锅子先简单预热一下，稍微预热一下。蛋下去之后搅拌，记得哦，煎蛋我常说过，不要完全打散，不然很容易出水，出水就不好吃了，这个很重要。其实这一道菜呢，我是蛋奶素，那想要让它味道更丰富，你可以加一点葱花、蒜苗或是芹菜都可以放进去，油两大匙，因为这四颗蛋再加这些豆腐也有一定的量，所以油的量也是要够哦。锅子稍微预热，让它有一点温度，蛋直接倒下来，这里就要一气呵成了，蛋下去之后来推开，刚刚蛋液下去全程用中火，
好，你要不断的去晃动它哦，这个很重要，才会均匀受热。三分钟，好，这个过程整个三分钟，再来直接翻面。好，来翻过来之后，你看这个三分钟呢，你火候控制得宜，它煎起来就很酥香，好，非常的漂亮。记得刚翻过来，完全不要去动它，好，让蛋定型一下之后呢，大概过了二三十秒，我们再去晃动它，哈，翻过来这一面，我觉得就不用煎到三分钟，差不多两分钟就好。那个原理呢，其实就是你第一面煎，它的热度吸收之后，翻面过来，它的熟的时间会比你第一个刚倒下去再煎蛋好的时间来得短，好，这很重要哦。好，现在判别它煎好了没，很简单，铲子放中间去拍压它，它是会回弹的，不会软软的，这样子就是差不多熟了。好，关火起锅。这是一道很家常，而且大家接受度很高，最重要是不管您是新手或者是料理高手，都是一道非常有创意又营养好吃的煎蛋，金沙豆腐煎蛋，上菜。今天的料理影片你有喜欢吗？还是有什么问题呢？没关系，有什么问题在底下留言，阿庆会一一为大家来解答。别忘了要帮阿庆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这样子我更有动力为大家分享更多的美味料理哦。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